那么张玄亮的作品呢，在当时呢，不仅仅是以思想性，而且是以他文学性引人入胜。所以对于张玄亮来说呢，重塑文跟历史不再是单纯呈现苦难，而是要展现出伤痕的美感。所以张玄亮的作品呢，就是说他一方面展示了伤痕，但另一方面在那么艰难困苦的伤痕、那么巨大的创作当中呢，却是去发掘那种温馨，去发掘那些美好。所以张玄亮的作品呢，总是有那种双重性，一方面他是描写这种痛苦，遭受了蹂躏，遭受了屈辱，但另一方面，在这屈辱当中呢，总是有值得他那么怀念和记忆的那种美好、同情、善良、美德，所以他的作品是这种有双重性，就和当时控诉型的、揭露型的三朝文学，你像孔接生的在小河那边，那么这些作品是不一样的。当然，张玄亮最开始让我们感到引起注意的是林雨露，许林君呢？林雨露的许林君是朱时茂演的，大家记得吗？朱时茂，但是我没有找到那个剧照，当时的剧照可能都朱时茂现在大家都很熟悉，和陈佩斯演小品。那么这个小说大家看一看，林雨露她写的非常的这个分明，是吧？小说就讲出一个被遗弃的富家子弟的许林君，被共产党收留并培养成人，但继而被打成右派。张学良本人呢是被打成右派，他是21岁的时候在沿河发表了一首诗，就是哎呦，我一下他那个诗是什么风大风歌是吧？对，那个然后这个。21岁的时候啊，被打成右派，后来这个平反，现在是宁夏文联的主席。现在大家去宁夏旅游，都要去他张学良办的那个影城啊，叫做宁夏什么影城啊？去他那里参观，是吧？西夏影城啊，他赚了很多钱。这个张学良的那个。所有这个文化圈的人呢，都要到他那里去走一下，然后买门票，他一点折扣都不给，然后那个以此来谋取暴利。那么现在那个影城好像变成他个人的，好像有这么一种说法，我也未经证实。他是在非常困难的时候，他接手了这个影城，同时把它经营得非常好，所以张学良不仅是一个非常出色的这个作家，也是一个非常出色的企业家，他的作品很多了。那么许林君的故事呢，就是在很大程度上也表达了张学良自己的一种经历，他的某种内心的一种心底的一种过程。他认为，也可以说许林君被流放到那个偏僻的农场，与牲口相伴。就放马，那叫牧马人呢。电影是改编成牧马人，是吧？小说是叫林雨露，牧马人大家知道是吧？这个你可以看到那种电影的改编呢，它把这种当时电影影响也是非常大。我们可以看到是一种个人的生命的气息与大自然的气息混在一起，所以他对命运的委屈情绪呢，也随之消失，而代之以对生命和自然的热爱。我认为呢，就是说，祖国的大自然抹平了许林君的伤口。直到有一天呢，许林君的生父从国外回来，请他出国继承财产，他却毅然告别阔绰的父亲，回到黄土高原。这就是林雨露的统一获得精神升华，就是中国知识分子多么可贵，就是他被打成右派，遭受了这么多劳改流放，但是呢，国外有资产阶级啊，资本主义有巨大的财富等着他，他还是放弃，毅然和祖国留在一起。拥抱在一起，所以他表达的是这么一个爱国者的形象。就是要表达知识分子的无怨无悔的忠诚和奉献精神，所以这也是为知识分子重新走进历史，创建一种合理性，是吧？那个时候写这个老干部，那个时候小说其实不只是班主任，谢晖敏式的人物，他是被四人帮毒害的这些青年。但是所有的作品里边呢，都有那三种人：造反派、起家的这些青年呢，他们都变成一些恶霸、恶棍，
是吧？变成一些骗子、流氓、政治流氓。那么其实他们都类似王文的化身的。然后呢，这些老干部都是正确的，光明磊落、高大，是吧？他塑造了这样一个形象，为老干部的付出制造一个时代的一种形象。同时，知识分子也是这样，知识分子的形象，他都是忠于党的，在那个时候，他不受了冤屈，他都没有因为这些冤屈而放弃对党的忠诚。那么林雨露就是以这样一个二元对立的辩证法思想的支配的张先亮，他后来的小说基本上也是以林雨露的对立统一结构来表达的。那么他还有一些作品的《土牢情话》等等，《土牢情话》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女看守，看守一个犯人，然后他们发生一个爱情，这很像好莱坞的某种模式。那么《绿化树》是张先亮的非常重要的代表作，这是1984年发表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商业文学已经进展到一个后期的，所以我们的文学史有时候在上海文学中呢，还劈开上海文学和反思文学。那么前期是给揭露了暴露性质的，你像这个刘心武的这个班主任，是吧？你像孔杰生的作品《小河那边》等等，然后像当时那些苦练啊、飞天啊，在社会档案里面，这都揭露性的，这都是在七八年、七九年。那么稍微往后一点的81年之后呢？那么那些上段文学呢，它都是表达的是更具有反思性。其实我觉得揭露和反思本身是很难分开的，我觉得做这种分别是没有必要，同时也是很困难的。你也不能说刘心武就没有反思，你不能说孔先生没有反思，是吧？你也不能说在社会档案里面就没有反思，就是纯粹的就苦练，我觉得他的反思比别的作品都要强得多，都要深刻得多。那么《绿化树》呢，是作者声称的写作的唯物论者启示录中的一部。小说是写出身剥削阶级家庭的知识分子的这个张永林被打成右派，他的备受迫害。那么他呢，是小说的开始，大家看到这个小说还带有像这个太阳照的三根和尚报复咒语啊那种开头的，就是坐了一辆马车，是吧？这个海西喜啊，这个张永林的这个搭着这个海西喜的这个马车，然后到了这个农场，大家可以看到他来到一个地方。所以为什么你看那个在医院中呢，也是啊，这个丁宁的小说也是总是要翻过这个山开始走，然后到一个地方去。就中国小说呢，开始他总是到一个地方去，他总是要从一个空间，有一种空间的位置的一种变换，然后在一个环境中，这个环境开始展开，它有一个外来者来到这么一个地方。那么张贤亮的这个小说呢，故事大家都知道，我就不说了。我现在对主流文学史对他的描述，以及我书里面已经说过了，我就不重复了。那么这里面他遇到了一个马樱花，是吧？马樱花这个美国饭店，有一个美国饭店，张永林呢就跑到这个美国饭店去吃东西。就这个小说开始描写饥饿，不断的饥饿，就是吃饭这个吃不饱，然后都是很长的篇幅开头一直写多么的饥饿，就喝点汤，是吧？那个劳改农场，那么开始是写那个萝卜地里面，是吧？萝卜地里面，那么他捡那个萝卜来吃，然后夹到一大洞，通知萝卜地里面捡那个萝卜吃呢，那种概率那么低，但是呢，另一个营业部主任捡到这个萝卜吃的非常的这个得意，那么他没有捡到他就非常的沮丧啊，一根一根萝卜。所以那个时候的那种饥饿，那个你们当然没有经历过饥饿，是吧？你们都生活在党的幸福的这种时代，就我们还是经历过一些饥饿，就是那种饥饿，所以多少能够理解一点。但是像张贤亮所经历的劳改犯的经历的饥饿，那确确实实在中国历史上当然不乏饿死人的那种年代，是吧？但是张贤亮他写到他小说中的那个人物张永林，1.78米的个子，只有44公斤，那想想他瘦到什么地步，比现在的模特儿，比这个张祖义还要瘦，这个1.78米44公斤，这个
张天亮说是他的真实经历，张亮确实一米七八，张亮长得很帅的，年轻的时候，要不怎么会迷倒当年的这个美女作家了，是吧？三啊，这是文学史上的秘密啊！这个问题太严重了，所以不能够跟大家说啊。但是这个故事你们居然不知道，张贤亮迷住了当代最重要的美女作家，大家不知道？那我就不说了，你猜都猜得到。我没说啊，我没说过啊。大家如果可以读这个，可以读一读另一本小说啊，我也不暴露啊。那个好，以后后面会说啊，后面这里说。这个小说呢，确实他写的饥饿，写的唯物论者是吧？唯物论。大家我要在这里呢谈的就是非常有意思的一点，就是小说一直在读资本，小说一直在读资本，唯物论者的启示。那么小说中也大量的引用了俄罗斯的这个诗歌，普希金的诗的。那这么一个一米七八的读过书的瘦干干的那个青年，受到这个马银花的这个关照，马银花对他，请他到他家里去给他吃那个馒头，是吧？我们南方就是馒头，是吧？是这个。然后这个给他吃食物，那么然后在吃食物的过程当中呢，他感受到了马银花对他最真诚的一种关爱，所以在那个年代，给你一点食物，给你一个馒头，那种爱要比你说上我爱你那要重要的多，是不是？肚子饿那是一个最重要的东西。那么马银花这个美国饭店，它是通过，显然大家可以看到，马银花是通过他的吸引力，是吧？约海喜喜甘愿做他的劳动者，然后这个瘸腿的那个保管员，瘸，然后给他送食物，是吧？大家注意到那些细节，海喜喜身材很高大啊，很有力，他跟这个张永林还打过架。那么呢，这个马银花呢要把家里的炕要改造，那就让张永林去他家干活。去他家干活呢，那么海喜喜的劳动，他是一个劳动能手，是吧？体力劳动劳力很好。那么张永林是知识分子，他劳动力不如海喜喜。在那个年代，评价一个人价值要通过劳动来体现，你读书没用，知识没用。但是马银花却偏偏崇尚知识，是吧？他喜欢读书的人啊，一直叫张永林给他讲故事。张永林给他讲的故事很奇怪，是讲安徒生童话啊，什么海的女儿，什么诸如此类啊，灰姑娘和王子的这种故事啊。你会发现这些故事的叙述都非常的具有自我颠覆性，就是它是一种内在解构的东西。一方面他要读资本，读资本，资本呢就是说一定要有，他当时是一部反剥削的书，是吧？反剥削的书，反完剥削之后，我们中国社会革命是反剥削，把剥削阶级打倒，把剥削阶级打倒之后，但是你没饭吃啊，是吧？没饭吃，那么没饭吃，那么这个剥削阶级打倒要饿死人呢。刘少奇曾经说过，就是剥削阶级养活了被剥削阶级，但是查遍了刘少奇的这个话也没有这个话。文化大革命一直在批判刘少奇，就是他为剥削阶级歌功颂德。那么这个小说里面你可以看到，他一直在读资本论，读资本论的人呢，资本论是要打倒剥削阶级，因为马克思发明剩余价值，剩余价值揭露资本的秘密，资本的秘密这就是资本家资产阶级剥削工人阶级的秘密，所以工人阶级的革命才具有合理性和正当性，是吧？剩余价值是一个革命的学说，它是一个革命暴力革命的理论的依据，
但是读《资本论》的张九龄吃不饱饭，饿了半死，只有谁？只有这个黄香九给了他食物。那么黄香九给了他食物，黄九是靠啊，不是黄香九，是这个马樱花。马樱花给了他食物，给他食物靠什么呢？他靠他的性，靠他的身体。在这个小说里面呢，还一直要把这个马樱花的写的这个他其实很贞洁，好像这个海西喜，通过海西喜的叙述，通过那个保管员的叙述，好像马樱花并没有出让他的身体，是吧？并没有出让他的身体。还有那个谢队长，谢队长是好人，其实黄香九也受到谢队长的这个关照。马樱花，马樱花，我这两个人太像了，这两个人其实就是一个人，是吧？那么谢队长，你会发现在这些关系里面，如果说我们今天重新去理解它，就会在性、政治、书、食物这里边来构成一种关系去读解它。马樱花呢，就喜欢看到在让张永林到他家里去看书，他一天到我家里来看书，是吧？然后马樱花呢，用他非常丰厚的身子铺在这个张永林的背上，看着他看书，这时候他感受到一种身体的一种温暖。这个是我们会说的红袖添香啊，夜读书啊，是吧？但是它是另外一种的翻版。所以你发现这里面呢，就是说张学良呢对那个时代的知识分子所遭遇的一种苦难和他们所要获得的一种温馨，一方面是食物，但其实另一方面是女人，是女性的一种爱。这个马樱花是他塑造成在那个时代最无私的啊，最有奉献的这样一种女神的一种形象。所以他说马樱花绿化树，那么这是一种奉献的一种爱。所以在这里面我可能没有更多的时间去展开这一本小说的分析啊，但是你可以看到绿化树确实是张学良写的他个人的类似他自传的过去的经历，投射了他很多个人的经历。这个张友林特别像张学良自己，而他始终在叙述这个时候都仿佛是带着一种忏悔的心情在叙述，好像这个张永林呢一直有一种自我的反思的批判在里面，是吧？那么充满了对劳动人民的一种道德美德的一种赞颂。在这里面小说里面的知识分子这个张永林呢一直会把他的灵魂挖掘出来拷问，对海西喜、谢队长、马樱花，他其实还是一个劳动人民，有着美好的品格、美好的道德，知识分子还是需要走和公共相结合的道路。其实他这个命题没有改变，但是在这样一个命题的一种建构当中呢，你会发现它里边会出现很多的歧义，是吧？这个美德的知识分子呢，他却也给他投射了一种关于性的一种幻想。马樱花用他的这样一个方式，你比如说这个张永林提到要跟这个马樱花结婚，他说我们要结婚了，那谁给我们送食物啊，是吧？他想不明白这个道理。张永林说这个因为马樱花只有没有结婚，别的男的才会对他想入非非，因为没有结婚的女人她才是有公共性，是吧？有公共性是什么？就是大家都可以想象，她一旦结婚了就属于张永林的，别人就不能想象，是吧？她变成私有财产。所以家庭私有制，这个家庭和私有制的起源就是这样，就是说有了家，这个私有制才有根基了。但是你会发现非常有意思的一点，读《资本论》的这个张永林却非常渴望和马樱花结婚，是吧？而马樱花呢，他呢却告诉张永林说我们不要结婚，大家都会给我送食物。大家会发现身体的想象在这里建构了一种共产主义，是吧？在想象中来建构。资本论它是要炸碎人类的剥削制度、私有制、家庭，张永林试图建构这个家庭。但是黄香九他在一个让他的本就是马樱花，因为这两个人实在是太迷惑我的这个灵魂了啊。这个马樱花呢，他总是用他的
他理解到他的身体的这种公共价值，理解到他的身体的共产性，是吧？你看海西西也能够到他那里去做，这个保管员也能到他那里做，这里呢一直沉默寡言的脾气很暴躁的那个谢队长，但是其实呢马樱花说对他很好，对他很关照，其实那里边虽然未知一词也不难理解，他说一个孤儿寡母的一个女人带着一个都不知道父亲是谁的孩子，是吧，他要照顾他，所以大家会觉得在这个小说里边，我觉得他写出了一个关于美国饭店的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想象，就是一个如何超越这个私有制的一个身体的公共想象的问题啊。我这个想法可能大家会觉得很离奇哈，但是我就觉得在这样一个小说里边呢，它其实揭示了这么一种关系，里面是充满了一种悖论，这个悖论就在于读《资本论》的张永林，他面临的一种物质的困惑，面临着打倒剥削阶级，打倒剥削阶级之后，他要饿肚子。这个唯物论者的启示录，从《资本论》那里其实是得到一种被反的一种结论，是吧？唯物论者的遭遇本身，他对《资本论》的这样一个革命性，隐含的革命性，它是颠覆性的，它是被反的。